大自然的 Fish Bar， 你试过吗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My Route Planner， 我是左眼豪。旅行不是去新的地方，而是用新的眼光。沙巴的软脑地区有一个叫做Kampung Ruandi的地方，有一个非常特别的体验，也就是一个大自然底下的 Fish Bar。我想很多人可能都试过或听过，在那种室内的鱼疗中心里面，你把双脚泡在一个很大的玻璃缸里面，然后呢，里面有很多小小的鱼来帮你吃掉这些死掉的脚皮。那来到了Kampung Ruandi这个地方，更刺激的是，这些鱼呢，来帮你吃掉死皮的鱼，都有那么大，至少那么大，我还看过那么大的哦。而且呢，不是一条，是数十条到数百条。所以当你走靠近这个河道中间的时候，这些鱼呢就会集中到你的脚的附近来亲吻你的这个脚。那你可以准备一些鱼的饲料来喂食它们，因为它们已经是一个在被保育的一个河道当中，所以呢，它们已经习惯了跟人有亲密的接触。那如果你想要更亲密的接触，或者是一个更特别的体验呢，我看过当地呢有人这样做的，就是直接躺下来，躺在河道这个浅的河道当中，所以这些鱼怎么样呢？划过你的身体，划过你的肚子，划过你的这个大腿、小腿，划过你的双手，还有在你的脸旁边磨过。千万不要以为这样呢可以帮你就是磨光磨亮你的那个脸哦，但是呢，我觉得那个体验呢，那个人一定一辈子难忘。而且你知道吗？这种鱼呢是非常名贵的鱼哦，当中有很多还是忘不了。可能很多人听过这个鱼的名字，那这种鱼的名字之所以有名，就是因为呢，它是全马来西亚最贵的淡水鱼，现在的售价一条啊。应该都要1-2千块的，因为它1公斤平均呢都是1000多块马币。那这种鱼呢，它在西马其实被称为吉罗鱼或者是红吉罗鱼。无论如何，这种鱼因为是受保育的，很多人吃过它的鱼呢，对它这个鱼的味道呢忘不了。那因为它的鱼肉本身有一种果香味，这种果香味来自于龙脑香科的这种所谓的风车果。那它吃了风车果以后呢，这整个的味道就流到了它的鱼的身体里面去，所以吃的时候呢，吃的有鱼的味道，也有果香的味道。它之所以有名，就是因为这种味道，所以被称为忘不了。同时它的售价当然也让人忘不了。所以下一次如果你想要用另外一种方式接触忘不了，而不是把它吃掉的话呢，那欢迎来到沙巴州的 Ruandi 这个地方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内容，除了点赞，也欢迎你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想要知道更精彩的内容，请扫描2维码或者是点击以下的连结。我们下一个星期再见。